哎呦，落雨啊！是啊，阿花这雨哦，真是嘛也袂停啦。无呢啦，咱先伫这凉亭先喝一下。高志强，我有一件代志想要甲你讲。什么代志？就是你要台湾迄天啊，我有拄到阿伯讲的迄个红衣女鬼金彩霞。真的啊假的啊？你哪会知影伊就是金彩霞？伊亲嘴甲我讲的啊，伊讲伊叫做金彩霞。迄拄开始哦，我嘛两阵是倒一个先入后患，啊，不过伊的眼神充满万分告别伤，一直到阿伯讲迄个故事了后，我才知影原来是一个怨灵。而且哦，伊讲只要我下愿，伊就替我处理掉迄个要台湾迄个人。奶奶你！好佳哉哦，我无甲伊下愿啊。啊，若无你即马就甲警察下同款是鬼，佫唔紧甲我说多谢。多谢你呢，多谢你要下愿，嘛多谢你愿意相信我唔是一个歹人。我是相信阿伯讲话，唔是相信你唔是歹人，这是无共款的哦。好啦，非得你有了解到就好啊。我这世人哦，不管做啥物代志，拢足无奈的。我愈认真，就愈袂成功。若是愈介意的人，嘛会离愈远。我看你这根本就是咧找借口，若是要解毒就惨了，刷落来。我要去找警察下。你要去找警察下？你要对伊下冤哦？不是要下冤啦，我是希望伊当放下万分，解毒就餐，和伊的分票好好安息。阮家就住伫遐，等下好停哦，我家己转去叫人食。啊，不过林富春四个咧找你呢，万一你若转去厝的，搁囥伊抓起，安尼是要安怎？我已经足侪天无看到我阿爸阿母啊，就算讲足危险的，我嘛想要倒去看伊。老师，哦，好啊，我讲故事给你听吼，来，我替你吃讲啊，哎，长公兔啊，今日讲一只狗的故事给你听，好唔好？好。你讲看过狗？这么笑牙声？无。无。爱讲，伫山顶有足多足多狗，内底有一只狗，伊足厉害哦，甲人小鼠吼吼吼，伊拢会怕伊啊。哇，足厉害！足厉害吼！真正是少爷，边迄老狗，敢毋是袂靠你讲过？唔错，叫我拍个明明白白。我知啊，伊就是保护这乖巧少爷呀。行，来你阿头来，交老爷处理。行。你哪位？你哪？我我。打棒你，打棒你。少爷，老爷都想你啦，你转回来啦。少爷，你不赶紧坐喺度，你坐。这怪兽拢到少爷讲到，我唔是得滴误会啊啦。我就抓怪，绝对袂当够用武功，这下边做。阿母我就想你的，阿母也很想你的，我带你来回。今天不知道什么日子，少爷工费都找到了。人开，老爹，给我放开！你抓我受伤死啦！你这个强盗，拐走我们家的少爷，我把你送去管委员班。你误会啊！阿母，
你阿爸叫林富春抓去啊，咱这摆是要安怎？阿母，你莫哭，我一定想办法叫阿爸出来。等者。你是谁？来这要创啊？我是高志强，高大是姓阮阿爸，敢会当和我甲伊讲几句啊话？这，哎，对啊，这淡薄意思，小讨论一下。好啦，恁讲讲，莫讲伤久啊，无问题啦。多谢大爷，多谢大爷呢。你的手，你哪会当甲你拍到安尼啊？这根本就无可能是你做的啊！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替你想办法。啊，免惊，啊，你别当去，那队长起来，会拖累着你。林富春绝对袂相信是你救万金。我若无叫万金，即马袂变安尼啊！阿伯阿弟，叫我乖听你讲。哦，哦，袂当乖，你叫万金是对。这一切拢是怪我的，等我记着才好。我会叫伊帮你说，予你得到应该属于你的幸福。阿爸，我不爱你死啦！我绝对袂予伊安尼做，我绝对叫，我会叫你，我一定会叫你。我对你讲，你听我清楚先。李国春绝对袂帮你说。一切罪过，予我家己来承受。只要你会当得到幸福，一切就皆得啦。好，我家己去面对查克，我向伊赎罪啊，你知影无？我想要找你，搁阿爸参详，看要安怎叫我阿爸。阮阿爸嘛去用林富春的下手啦，当作是强盗，已经抓去官府关起来。阿爸嘛有人抓去关啊！这林富春哦，实在是有够可恶啦。我今嘛，我真正唔知影要安怎做。代志哦。拢已经走到这，我袂当阁遐尔自私啊！我是想要叫阿爸，叫阿伯，我只好嫁予林富春啊！魏姑娘，魏姑娘，少爷，带你去房间去。来，少爷，进去哈。小婉，拄仔你嘛看到啊，万金根本就袂惊我，因为当初就是我从伊位强盗遐家救出来，今嘛天天喊我阿爸去用抓去关啊。你应该比任何人更加知影，阮阿爸是一个真疼惜囡仔的老大人啊，你哪会当拢安尼假定定？你想要见死不救啊？
我拢自身难保啊，是要安怎家己救啦？你也毋是毋知影林富春的个性，你是想要害我去予人休掉是无？好啊，你若无要斗相共，我即马就来找林富春，我甲咱过去所做诶代志，还佮所有秘密拢讲伊知影。到时阵，我看你佮有法度安心做你的领家夫人无？等下啊，志强，你袂用安尼做啦。好啦，我答应你，我会想办法救你阿爸。好，希望你讲会到做会到，我等你好消息。阿母，您别烦恼，没有代志哈。变啦，你敢真是决定要嫁予迄个林富春？我已经想清楚啊。若写予林富春爸阿爸阁阿爸出来，我只有这条路会当选择啦。拢是我害的，我无应该甲万金带去予阿爸，安尼阿爸就无人念起来。查某囝，你实在是想过善良啊！阿母，你莫搁哭啊！我必须安尼做。林老爷，来，奖励提一奖励哈。办行大事都要拜托你嘞，哈！好，好，好，那恁我先来无用。老爷，哥大手，这条石纸你也当手的，啊，不过哦，你目睭无方便，看袂清楚，我就代替你等哈，来，你看来。好啦，哦，啊，你敢无讲话哦？都从我咧决定啦，哈，哈哈哈哈落来舞一百两顿啦！你注定是我林富春的某啦！阿官啊，去把我的丈人爸请出来啊！是。哎哎哎呦！来来来来来，看看看！唔通哭唔通哭，你咧哭咧哭地吼，我的心肝咧结骨球，我看你又唔甘啦！哎，我嫁了你的母亲，除了放过我阿爸。你给我放大出袂走。哦，原来这个死老狗对你来讲这么重要啊！哼，只要你答应嫁予我吼，任何的问题我拢会当答应你吼。阿爸，阿边啊，哎呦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我讲我未来叫人把请来遮做客哦，我予伊带上好，食上好，穿上好，七十三就是我送予伊的。阿斌，哦，你这个人有够过分嘞，竟然把我爸拍到遐尔严重。哎呦，无啦无啦，我都要你甲天公照大个，对不对？无安尼啦，我着派人哦，炸一挂补品，啊去恁家甲恁阿爸甲恁阿母补身体。啊！你乖乖哦，坐喺厝等我去甲你带吼。阿爸，行。
乖乖，住等我，给你带哦。哦，我有。阿母，我甲阿爸回来啊。哎呦，阿虎啊，哎呦，你想要紧无？啊，你穿这种衫啊？哈，阿母，迄个李富春实在有够超过，伊甲阿爸拍到全身骨拢伤，佫愿意穿这款衫，佮啥物？伊是会丢人诶，听了就想要吐。哈，林富春这小人，竟然敢咧对待你？好啊好啊，错错去啊。好加在我这条老命还算硬啦，呀，安尼算是不幸中的万幸啊！哎呦喂！哎呦，那是变怎啦？后摆林富春哦，一定无予咱好日子通过啦。阿虎啊，我有一个拍算，咱规气哦，规家伙啊，偷偷啊搬到我后头厝住，那呢了哦，林富春伊就绝对找袂着咱，咱趁阴暗吼，就来处罚，你看啥款？阿母，我已经答应要嫁予林富春，伊才甲我爸回来。哎呦，不要紧啦，咱趁伊无注意的时阵，咱赶紧逃走啊！袂用得啦，我答应嫁予伊，佫有另外一个条件，就是爱叫大厝的。哎呦，查某囝，你哪这戆啊？你哪会这么善良？啊，咱佮伊无亲无情，你啥哪都要牺牲你家己的幸福，你安尼阿母是唔甘的。咱拄才回来路上啊，迄日咱富春已经派人把咱监视啊，啊！你讲要逃走，要安怎走？人即要落咧巷仔口啦。阿母，我看咱即摆就暂时留伫咧遮，等我嫁予恁家迄一天，为着你的安全，你才抱转去甲阿公做伙住。请你相信我，我会把代志处理好的。你一个人敢有法度？阿母希望你搁考虑看卖呢。袂当搁考虑啊啦，我无希望有人搁受到伤害。阿伯啊，啊你事事拢替人咧想，你嘛替你家己少想一下。阿爸，我袂当目睭紧紧看别人受苦，只要我有能力会当做的代志，我拢会去做，绝对袂放弃。哎，啊，哦哦，哎呦！蔡学生女，在我嫁予林富春以前。我就向你许愿，希望我会当过一个幸福、快乐的生活。谁知影后来大姐就起痟自杀啊！自迄个时阵开始，我就一直来甲你上香，感念你，予我即马所有美好的一切。顶摆向你许愿，毋知影是毋是我条件讲了无够清楚。为着万金的未来，我恳求你，让我的翁婿林富春放弃强娶为变，做细姨。蔡学生女，今仔日你搁来下院，应该知影爱献上至亲的命，就会当换出你的愿望。有得必有下，我愿意献上我的翁婿林富春的性命。我已经收到你的愿望啊！林富春洞房之日便是伊的忌日。啊，佫有一项代志，我请你斗三工，请问要安怎救出？高大树，等，等，我总算是等到你啊，高大树。厂里仓库一只黑妖已经被变形了。从即马开始，我就是林富春。原来我要找福地，就是这点。你一定要把迄个给套转来，爱将尾变安装伫遐。唔知死外患，我着好好啊来利用恁，但是我安装新的愿望。
后礼拜同一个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细数台湾姑娘啊，小姑娘》。我的心愿离你过一寸，要乎你的汗水，你的心酸，有我心内藏。面对坎坷的路，一步也不愿意。一生早晚是这长，我有你。